尝尝我的咋样？金针菇。来个龙虾尾，最大的龙虾尾。猜猜我手上拿的这个绿色的是什么？我们开始吃粉啊！好吃，再吃2个。1元1杯的红油粉耗子，好多天都没吃了。如果我吃进去的话，给我一个双击啊，谢谢。紫色雪媚娘，咱家宝宝给我发私信让我做一个紫色的。里面的奶油也是紫色的。要麻辣的龙虾尾，完美的给我来一个完美的双击，看你们的双击发大财，来个头。老铁们，吃一个不一样的菠萝。觉得有食欲的扣个517。直属生巧，来个一铲到底。哎呀妈呀，我今天做的好像快不动了，刚才突发了点小情况，有点没铲起来，我好像有点做失败了。哎呦我去，这个也太硬了，史上最尴尬的一条视频。我这做的也太失败了，我也铲不动啊。哎呀，尝尝味道如何吧。有位宝宝私信给我说，只要我一口能塞进1根爆辣的粉蒿子，他就给我一个双击。我塞了啊！鸡排辣油我的标配啊！特别香，一口塞金针菇，519的火鸡面来了，好久没有吃火鸡面了，你们有没有想念它？把头发都吃进去了。家这个烤肠大不大？觉得大的给个双击啊！